秀。介绍一位呢，这个最近呢在戏剧方面表现相当啊，令人刮目相看的一位。对对对，嗯，跑道也换得很好。跑道换得很好，嗯，这个所以说啊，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。哎呀，那就是他了啊！哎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来一起来欢迎苏有朋。是的，两位大哥好。呀呀呀呀！是，听起来真的蛮伤心的。是是，这歌写得很好，谁写的歌这个？这个是思中老师的这个曲，西中老师啊，思中，这不错不错。我刚刚听这个弹琴，前奏是很难弹，这个，嗯，这个没有这个二十年以上的功力啊，弹不好的。也给孔康老师二十年的功力，还是经常会。
哎，对对对，音太多了，这个不简单，这是太为难我们孔刚的手那个短，对，弹起来应该看。今天天气又比较冷一点，他又感冒，手是很僵啊。这个苏有朋最近又宣传了啊，又出片了，又发片了，出新片，有新的戏在上嘛？对啊，然后又出了最爱精选集这样。哎，怎么那么红？奇怪，怎么会那么红？这小伙子，你看哪里？唱片、这电视剧什么什么电影什么都来，你看这都哎呦，独步天下了。哪里？谢谢。这个啊，钱啊赚了，然后就要守得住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他没有守不住啊。对啊，我是这样跟他讲啊。哦，年轻你这样讲还是讲我？你啊，对，我得是功力啊。那你写信给我就好了，不用跟他讲啊。对，你跟他讲，我太难过。对，不是，我是这样子，比如这样讲啊，有时候你就。后辈啊，你要有时候有这种金玉良言，有当下但坚贵，但你要讲对不对？对哎呀，反正我们三个都最近要发片嘛啊！对啊对啊，因为他也录好了，最近也要发片了。哎，也是精选集对了。要不要唱两句来听听？你这个你这个眼睛那种眼神看我那好像很怀疑这样，怀疑这样没有很惊喜，两个问号，两个问号，外加四个惊叹号这样子，真的吗？只有两个问号吗？啊，不是他的专辑啊，跟一般的比较不同，他的专辑里头好像是在写小说一样，叫贺一航的小说 CD 版哦，大家一定要支持，对对对，哎，谢谢，对对对，当然，这个小孩子我喜欢就这样，这个话讲的多好听，对不对？大概吼凶嘛，对不对？于大哥最近也出片了，我那个是以前。这个从以前出道三十几年以前我唱过的歌曲，哇，那也不得了，跳起来这个一百首，三十几年出道啊，很棒。你今年都不到三十几岁，你看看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我多厉害！最近很怀旧嘛，这些歌很好听的，其实很多老歌很棒，对对，真的。我是整个重新 arrange 通通弄过，哇塞，自己花钱啊，大家一定要支持！哎呀呀呀，哎呀，这个好多好听啊，真是的。那你这次的主打歌叫什么歌？雪来的时候。唱两句听看，没那打歌就是讲的。雪来的时候，是否你会想起我？我在远方给你祝福，陪你每个春夏秋冬。就现在都跟着那个《倚天屠龙记》，只要一播就会有。我是叫你唱两句，你唱四句，欲罢不能啊！不好意思，好了，打歌了，谢谢。当然要啊，这段不能剪掉，剪掉会翻脸了。对对，有朋自远方来，不可能，我们这个节目不会这样。来，情书，谢谢。你受了憔悴的让我好心疼，有时候爱情比时间还残忍，把人变得盲目而奋不顾身，忘了还有两个同样有心的人。你醉了脆弱的藏不住泪人，我知道绝望比冬天还寒冷。你恨自己是个怕孤独的人，偏偏又爱上自由自私的灵魂。写过的情书，想证明当初爱的并不糊涂。他曾为了你的逃离颓废痛苦，又为了破镜重圆抱着你哭。好可惜，爱不是几滴眼泪之后情书。哦，这样的话或许有点残酷，等待着别人。幸福的人往往过得都不怎么幸福，很可惜爱不是忍着眼泪留着情书。哦，伤口清醒要比昏迷痛楚，紧闭着双眼又拖着错误，真爱来临时你要怎么留得住。是个怕孤独的人，偏偏又爱
上自由自私的灵魂。你带着他唯一写过的情书，想证明当初他曾为了你的逃离颓废痛苦，也为了破镜重圆抱着你哭。世界的眼泪几封情书、哦、这样的话或许有点残酷，往过的都不怎么幸福，好可惜爱不是忍着眼泪流着情书、哦、伤口只是要被昏迷痛楚，紧闭着双眼又拖着错误，真爱来临时你要怎么留得住。觉得冷，
情痛怎么体温，谁在捉弄我的眼神，谁想轻轻痛怎么体温，趁着杯中酒意还有几分，谁想轻轻痛怎么体温，不想做个寂寞的人，谁想轻轻痛怎么